请掀开经本，科会第49面第三行啊，经文第三行看起。我们将这一小段念一念啊。其上辈者，舍家弃欲而作沙门。发菩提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修诸功德，愿生彼国。啊，到这个地方，这是一段。啊，这一段里面呢，有三个小段。啊，科判里面呢，诸位能看得很清楚。这是别说三辈的因果啊，这是种什么样的因呢，才得什么样的果报啊？业因果报丝毫不爽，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懂啊。事出世间法了，总离不开因果的原理原则，无论是事法还是佛法，都离不开因果。本经世尊为我们概略的介绍，将往生的人呢分为三大类。这先说上辈，上辈你看他的因啊，舍家弃欲而作沙门。自古以来，许多大德们都在讨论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个上辈往生啊，就是上三品啊，我们凡夫到底有没有分？啊，古时候讲法，这古大德，这个古时候啊，是从唐朝善导大师从他说起。啊，也就是说善导大师以前，古大德讲啊，上三品往生的是菩萨了，不是凡夫啊。啊，凡夫没分。而且呢，说的好像很有那么回事情一样，这上三品啊，是四地到七地菩萨，哎呦，这个就高了。啊，说中品、中三品啊，是初地到四地。那么换一句话说，中品、中生以下了，才是凡夫所生。这个是隋唐以前这些大德们他们的说法。要照这样说呢，阿弥陀佛无上的大愿，西方净土无比的微妙，是持名这个法门是易行道，往生无比殊胜，那这些话都变成假的了，都不是真的了。那我们凡夫只能够下三辈往生了。这个事情争论了很久啊，总是有好几百年都在争论呢，一直
到这个善导大师出来。啊，那么善导有传说，这应当是可靠的。他是阿弥陀佛化身才来。那么善导的话呢，那就是阿弥陀佛自己说的了。这个我们应当没有怀疑。至于说善导是弥陀化身才来的，日本人有这个传说。我到日本去访问的时候，他们也这样告诉我。他们很肯定善导是阿弥陀佛，智者是释迦牟尼佛。那么他们这日本人对这两位大师非常崇敬。在中国呢，对善导好像不太熟悉。日本的善导大师的像到处都有。这个是石雕的，寺庙里祖堂里面供奉，所以我们到日本祖庭里面去看到这些祖师大德的像，我们不能不惭愧啊！中国人比不上日本人呐！日本人对祖师非常崇拜，许许多多的寺庙用善导大师的名字叫善导寺，所以你一看到这个寺庙叫善导寺，一定是修净土的。善导大师是我们净土宗第二代的祖师，初祖是慧远，二祖就是善导。智者大师是天台宗的，所以天台也传到日本，日本的天台也很兴旺。这是我们看到祖师的这个绘像啊，雕塑的像啊，在日本是看到最多的。善导大师引经据典呐，否定了古人的说法。你看四帖书也就是观无量寿经的俗抄，善导大师做的。这个里面讲到，他说：“看此观经定善，这是观无量寿佛经上讲的，以及三辈上下经文的意趣。”他说：“总是。”佛去世之后，无著凡夫，但以欲缘有异，致令九品差别。这个话讲得好我们确确实实，无著卧室的凡夫，就是指我们现在。那我们现在修这个法门，将来往生品位高下，实实在在讲，是你遇缘不一样。你遇到的缘殊胜呢，那可能你就是上三辈往生。遇到的缘不好啊，那可能是下辈往生。这个话怎么说呢？善导讲的，他是上品三人遇大凡夫，中品三人呢是遇小凡夫，下辈的这个三人就是这个三品是遇到卧凡夫。后面这个经文还有，说以恶业故，临终极善。
成佛愿力乃得往生，道彼花开方是法性，何得言实学大乘人也。啊，说若作此见呢，自实误他，危害自身。这几句话讲得好啊，因为古时候这些大德说，下辈是你刚刚开始学大乘的这些凡夫，你看看中辈上辈都是菩萨啊。善导大师讲，这种见解误了自己也误了别人，这话说得好啊。但是这些话呢，我们还得要多说几句啊，要不然呢不太好懂啊。总而言之，这一段话的意思，释迦牟尼佛示现入般涅槃之后，这就是佛不在世间了啊，这世间众生苦啊，没有依靠了啊，唯一在这一生决定可靠，依这个法门决定可靠，决定能成就啊。这个话也是善导大师说的，万修万人去啊。大师还有一句名言啊，我们把它刻在石头上，他说，诸佛所以心出世，唯说弥陀本愿海。这个一句话了不起啊！啊，诸佛是讲三世诸佛，应化在九法界啊，这就出现在世间，应化在九法界。为什么呢？唯说净土往生的法门。啊，换一句话说，一切诸佛示现在世间，这个世间是讲九法界，啊，只有一个愿望，希望一切众生念佛往生净土，一生圆成佛道，这个是一切诸佛的本愿啊！啊，所以四徒三辈九品凡夫有份，不是给圣人说的，不是给菩萨说的，就是给我们凡夫说的啊。所以他老人家讲啊，九三辈九品总在语言不同啊，那这个话是真的啊。你遇的什么缘呢？啊，当然这个佛法里头常讲啊，四缘生法啊，四缘生法有三个是你自己要具备的啊。清因缘，清因缘是过去生中啊，你跟净宗法门结的缘啊。我们诸位在座的同学，这个你们都有啊。如果你们过去生中没有跟阿弥陀佛结缘，你就不会到这儿来啊。所以你会到这边来，你听了很欢喜，说明你过去生中生生世世修净土啊。那为什么修净土没往生呢？另外有缘啊，那是另外有差别的缘，所以你的缘不具足啊。就是说他要有许多条件，你只有这个条件，其他条件缺了啊。这个就叫做善根啊，佛经里面讲的善根呢，善根深厚啊啊。所以这是第一个缘。第二个呢，所缘缘啊，这就问题大了。你虽然有啊过去生中啊有修净土这个善根，可是你这一生当中不想修这个法门，那你就所缘缘没有了
啊，这一生当中呢，你贪爱这个世间名闻利养五欲六尘享受，啊，把学佛这个事情疏忽了，那你看你这条缘就缺了。啊，第三个叫无间缘，啊，无间缘是这个缘不能间断，啊，那么你常常间断，啊，这个是为什么过去生生世世不能成就的原因。这很重要啊！啊，那么大师在此地讲，跟我们遇缘，遇什么缘呢？不是这三种缘，是第四种，叫正上缘。啊，正上缘是外缘。我们今天遇到这个法门，这是缘。有许许多多人这一生当中，啊，学佛没有遇到净土啊，他学别的法门呐，啊，今天中午，啊，香港林子会长给我打个电话，啊，告诉我，大概是在。青海，啊，西藏那边有个五明佛学院，有一位活佛，在中国很有名气，啊，许许多多人呢皈依，他周围的弟子都有5000多人，啊，跟他学密。听说呢，哎，这两天往生了，啊，念佛往生的。啊，他这个做法了，度许许多多人念佛。哎呀，活佛，你看一生到最后念阿弥陀佛往生。啊，所以有许许多多的从前念佛人，以后跟他去学密了。现在看他这个样子了，又回头了，又回头来念阿弥陀佛了。这个都不是普通人呐，啊，菩萨来实现。给你做正上缘啊，所以我们遇到净土法门，这个缘就很殊胜。遇到净土法门呢，你未必遇到这一部《无量寿经》啊，这一部《无量寿经》在净土法门里面无上的法宝啊，啊，你遇到了。啊，也遇到这个经了，遇到这个经，天天念的不懂，也是枉然了。你得要遇到有好的善知识，给你详细讲解。啊，你对这个经你读得很熟，这个经里面的意趣啊，你都能够明了，都能通达啊，这个缘殊胜啊。你在这个地方建立信心，建立愿心，啊，引发你。过去生中多生多劫的善根跟现在这个缘一结合，你这一生肯定得生。所以这个缘就太重要了。佛法非常重视缘，你看看佛不说因生，佛说缘生。啊，这是大小乘教里头常常讲的，啊，一切法缘生，啊，他不讲因，啊，因是过去造的，没法子控制，缘是这一生当中自己可以控制，啊，这个是不能不知道的，啊，我们。初学佛的时候，啊，这语言殊胜，啊，遇到好老师啊，老师教导我们的，我们永远记在心里头，
依教奉行。老师没有欺骗我们，所以我们能够获得成就了。如果亲近一个善知识，这个好老师，你对他半信半疑，你对他的教诲不能完全接受，那你的成就就有差别了。如果完全不能接受呢，那你跟这个老师就毫无成绩可言。所以佛法是师道啊。我们不能够尊师重道，无论你怎么样勤奋修学，你都不能成就。这个里面的道理很深很广。那么这个三品，我们在这个经文里面就会学习到了。这个善导大师讲，下品三人是卧凡夫，卧凡夫造作恶业。那我们想想我们现在造的恶业就很多，我们要承认，不能不承认虽然造作恶业，学佛之后能够改过自新，能够断恶修善，这就难能可贵了。但是这个不是善导大师的意思。善导大师的意思是一生作恶，临终才后悔。这个是下三品。那像我们现在年岁还可以至少的时候还要活个几十年呢。那我们有几十年的功夫三年五载十年八年这个功夫我们肯定能把自己提升到中品上品。那个下三品的时候，大概的时候，这个人病很重了，快要走了，在这个还没有走之前几天才闻到佛法，他这个时间很短，这个下三品，所以他说九品往生呢，总在于语言不同。即使一生造作恶业，临终遇到善知识，给他开示，他真正忏悔了，真正悔过，一心念佛求生，阿弥陀佛并不舍弃他，弥陀大慈大悲也，只要你真肯回头，还是来接引你。那么这个样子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他才发现那么这是讲的下三品。善导大师在注解里头引用许许多多的经教证明他所说的话都有根据，不是自己猜测的所以他老人家给我们讲的结论，极乐世界三辈九品都是为无着卧室凡夫往生的灵位这是给我们很大的安慰这是真的，不是假的。
可是我们在这个世间语言真的不同啊，你遇到佛法，遇到是大乘小乘有差异啊，那么自己根性有立顿啊，就是过去生中学识修学根不相同啊。如果我们是大根大气的凡夫，接受这个法门能信能解，又能够依教奉行，这个经上有说，这种圆顿大根性的人，在这个世间修行一天，那个功德了，比一般人修行多少年还要超越啊！所以一生功德圆满，确确实实可以达到啊上品上身的地位啊。那么这是我们在没有读这段经文之前啊，想起善导大师有这样的开示啊，使我们坚定信心啊，这个法门啊，我们大家通通都有份。那么现在就本经来说，确确实实这个三辈往生呢，是为我们凡夫说的啊。那么说圣人呢，圣人呢是附带说的，声闻缘觉全教菩萨经上讲必成正觉啊，这是我们这个经四十八品呢第七品里面讲的啊。令彼诸群生长夜无忧恼，畜生种善根，成就菩提果啊。我若成正觉，立名无量寿，众生闻此号，俱来我刹中，如佛金色身，妙相喜悦满。这几句偈子，前面四句说明弥陀大愿之由，普令一切众生圆成佛道啊。那我们要问，这一切众生能成得了佛吗？我们学佛也不少年了啊，经论呢也读了不少，佛的这些话呢我能相信啊。为什么呢？一华严经上说，华严圆觉多讲，一切众生本来成佛啊，这是真的，一点不假啊。为什么你会变成这个样子呢？你的本性是佛，你现在把本性忘掉了，你现在是烦恼习气当家了，习性当家了，你能够把烦恼习气放下，你就是佛吗？你要是懂得这个道理，了解这个事实真相，你就是上上根人。你念佛将来往生上辈往生。这个就是语言不同啊。有人一生学佛了，没有看到这个这样的经，这个经教，没有天人这个说法。
啊，所以自己不知道啊，啊，语言太复杂了，啊，实在讲呢，也很不容易遇到，所以遇到要珍惜。啊，听经比什么都重要。啊，菩萨都不能不听经啊！啊，诸位在家同修也一样，你要是受了菩萨戒，菩萨戒里面就有明文规定，啊，四舍里之内有法师讲经。你要不去听经就犯戒了。这个经我很熟啊，我都会讲啊，我听着干什么？还是要去听，不听就犯戒。啊，这个会背会讲，为什么还听呢？做影响众。啊，这个讲经的道场啊，人众很多，道场庄严呐、啊。你是来庄严道场的，啊，而且给初学的人看啊，所以某人法师讲经讲得那么好，他都在听，大概这个法师讲得不错，你对这个法师升起信心啊，啊，所以他是来做影响众的，啊，那个影响众是也。增强听众的信心，功德很大。我们早年初学讲经的时候，啊，讲的实在不怎么好啊，啊，可是我们老师来听，啊，这个老师不是李炳南，啊，周邦道，啊，是抗战期间我念中学的时候。他是我的校长，啊，我在台北讲经，啊，因为他那个时候住在台北，每一场都到，还坐在前面，啊，不但听经啊，他还记笔记，他在笔记本上在写笔记，给人看的呀，啊，这是大德居士啊，那是佛学家了，那是他。啊，好多这些学者老居士啊，这是老法师啊，老法师很客气啊，像南亭法师的老法师，那是广庆法师都听我讲过经啊，这些老法师很有趣味，他们听经说他坐在最后一排，啊，我上座了他才进场。我一下坐了他就走了。那为什么呢？诸位想想，我们是后学嘛，这老法师他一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拜他了。他不让我拜呀，所以他后到早退。是很妙，这是。这个都是对于年轻这个初学非常爱护。啊，那么居士我们不必要拜，他就可以早早来啊，可以跟我们一起来学习，这个都是缘啊。而且这个老师常常教导我们学佛，特别是学讲经，讲经要接法缘啊，不接法缘，将来你成了佛了，你讲经啊，听众很少，没人听你的。所以老师早年就教导我们了，我们学讲经的人到人家道场啊，这是规矩，上大殿呢一定要礼佛三拜啊。那我们这个三拜呢跟你们普通三拜不一样啊，我们第一拜啊求愿呢与道场有缘，哎，将来我能过来讲经啊，与道场就有缘了。第二拜呢与常住有缘啊，与这个寺庙里面住持当家了这些执事啊跟他们结缘。
第三拜呀，跟这个道场所有信徒结缘。哇，那你这三拜的时候拜得很虔诚呢，将来到这个道场来讲经啊，法缘殊胜呐。啊，这老师教的。啊，所以我们这个讲经的这些法师，到任何地方啊，无论是熟道场是僧俗道场，我们的礼拜都许下这个愿。啊，那么法师讲经，除非不得已，啊，或者很重要的事情，或者是生病，啊，否则的话呢，一定要来听经。啊，你不来听经，这个听经是与道场结法缘，与法师结缘，与听众结缘。啊，总在遇缘不同啊。啊，你要是没有缘，你不喜欢听别人讲经，谁愿意听你讲经啊？是报应如此吧？啊，那个诸位都知道啊，我的法缘非常殊胜啊，殊胜在哪里呢？都是老师教的，欢喜给众生结缘啊，任何人讲经，只要我有空。我一定会去听啊，我不会缺一堂啊。为什么？你的法缘才殊胜啊。所以我们这边讲经的一些同学啊，无论在家出家，你要懂这个道理啊。那么这是业因果报啊，不是来生来世多生多劫，这一生当中你就会遇到。啊，老人所说的话，祖祖相传的，啊，不会错的，啊，我们相信，我们自己依教奉行，果报果然现前。那么当中啊，刚才我们念的这四句偈啊，当中这一首，这是阿弥陀佛自己发愿的，我若成正觉啊，他现在成佛了，在极乐世界成佛了啊，他的佛号叫无量寿啊，阿弥陀就是无量寿啊，众生闻此号，俱来无差众。闻这个名号，这个名号是什么意思？不能不知道。啊，古大德常常讲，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我们也听得耳熟了。啊，可是这一句话呢，多少年呢，都有疑问：名号功德不可思议，为什么不可思议？到底是怎样的不可思议啊？总有个疑问在这里啊。一直到读到《无量寿经》之后，这才明了啊，而且是窥了啊，梅光系老居士啊。在这个经本前面有很长的序文啊，我们细细读这一篇序文，这才恍然大悟啊！啊，他告诉我们，隋唐时代啊，那是我们中国佛教的黄金时代啊，中国佛教有十个宗派。都是那个时候建立的啊，隋末唐初建立
祖师大德辈出啊，佛教里面的人才太多了，真正都是杰出的人才，这里都有许多是佛菩萨再来的。那么这些都是实现的，语言太深了。这些大德们常常在一块讨论。这个世尊当年在世，讲经300余会，说法49年，他说的这么多，哪一部经最重要？哪一部经最圆满？就在讨论这些问题啊。于是这些祖师大德们公认，都推《大方广华严经》。《大方广佛华严经》呢，所以称之为佛教的根本法论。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说呢，就是佛教概论。华严经是佛教概论，经典的概论。这个里头说的非常圆满，其他所有一切经都是华严经某一部分的详细说明。所以华严才是最圆满的、最完整的。那么华严之所以到究竟圆满，到底是以什么呢？是以最后普贤菩萨十大愿望导归极乐。你们想想这个味道。如果没有十大愿望导归极乐，华严经就圆满不了。那么换一句话说，华严经只度上上根人，中下根人没分呐。后头有导归极乐啊，下下根都成了佛了，这个才真的究竟圆满了。那么讲，导归极乐，这个无量寿经就是极乐，也就是说，无量寿经就是华严经的总结，华严经最后去向的目标，于是这个无量寿经地位太高了，比华严还要高。华严经归无量寿啊。那无量寿经呢，那归到哪里呢？无量寿经归48愿，你看这48品，那这个最重要的一品，第六品。第六品是48愿。48愿有48条啊，哪一条最重要呢？古大德说第十八愿。一念生念必定得生。那就是说名号功德不可思议。所以名号功德不可思议是这么来的。你不能不知道。那由此可知，48愿就是解释名号的。这一部大经呢，就是解释48愿。大方广佛华严经呢，那就是无量寿经的注解。这一部大藏经啊，是华严经的注解。你们这样子去观察、去思维，你才晓得这一句阿弥陀佛就把整个佛法就通通包含在里面，一个都不漏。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啊。所以众生闻此号，俱来我刹中啊，这句话是真的，不是假的。这个众生是9法界众生。一个都不漏啊。所以名号功德实实在在不可思议。名号
里面所含的义理深广无尽啊。啊，幕后两句是讲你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成就，这个成就是平等的。虽然有四徒三辈九品，即使下下品往生也不例外。如佛金身色，妙相喜悦满。啊，所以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你的身相跟阿弥陀佛没两样。啊，下下品往生也没两样。啊，因为经上并没有说的。啊，这个中下品往生除外，他没有这个说法。没有这个说法，那就是三辈九品通通是一样。这个不可思议啊，这个才是真正说明到西方极乐世界的殊胜。西方极乐世界这个无比的功德庄严。啊，这才是句句都是实话的，我们不能不知道。啊，那么学佛先要明了啊，我们现在娑婆世界啊，我们只在这个世间，叫大兴凡夫啊，蒙佛加持啊，上辈往生，这我们就能相信了啊。所以现在问题就是大兴啊，这个很重要。你不是大心啊，能往生不是上辈啊，上辈要大心，正如同华严经一样。你看华严经当机，这个清凉讲十种机啊，分作十种根性的。真正当机是四十一位法身大士，那真的不是普通人。都是明心见性的菩萨，我们讲化身菩萨了，那是华严的当机者。可是里头有一条叫大兴凡夫，我们凡夫啊，如果心量大了也行，也是华严经的当机者啊。这个心量大到什么程度？怎么样才叫大兴量呢？佛经常有两句话，心包太虚，量周杀界。你没有这么大的心量不行的。啊，没有这么大的心量不能学华严。啊，无论怎么学你不能入华严境界。没有这个大心量，你修净土你不能够上辈往生。上辈往生大兴凡夫啊，这个大兴也是缘呐。我们要把我们的心量脱开呀。啊，我们没有学佛，心量也很小啊，都是自私自利呀。啊，什么事情总是头一个想到自己啊。啊，学佛之后了，这才晓得，哦，我们想自己是错误的，啊，会想到别人。啊，想到别人，当然头一个想到自己的父母、兄弟、家亲眷属，啊，那这心量比较大一点，啊，再大一点呢，能想到我们的这些同学啊、朋友，啊，想到我们邻里乡党，啊，我们居住这个地方，总想到这个地方，啊，这还不够大了。啊，所以再大呢，你能够想到这一个省啊，这一个都市啊，再扩大了，你就想到哦，我们的国家，再扩大了，想到我们的地球，啊，所以我们现在常常因为跟很多不同的这个国家了、族群、宗教往来，啊，我们就不讲国家了，不讲地区了，我们跟大家讲，我们都是地球人。那你们也离开地球，我们都是地球人嘛。
那所以起心动念呢，我们也想到为全球一切众生福祉啊着想。啊，这个心量就大很多了。能不能往生上品呢？不能，一个地球太小。啊，但是啊，你能想到这个地球啊，中频上升呢，靠得住。啊，中频上升靠得住。啊，所以，真正学佛人常常想到九法界众生啊。啊，这九法界众生包括天地鬼神。我们都要想到。啊，你看我们念回向偈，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啊，三途地狱魔鬼畜生啊，通通要想到啊。啊，我们登上这个讲座，你们在念佛的时候。啊，三乘本师释迦牟尼佛，我在讲台上发愿不是跟你们念佛，我是在请众，啊，请什么众呢？请听众，啊，请哪些听众呢？九法界的众生。啊。遍法界虚空界一切尊神，遍法界虚空界一切神灵，此界他法一切城隍土地尊神，娑婆世界一切历难众生的亡灵，我在这里请他们来听经啊！你们在唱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我在这里请众啊！哎，我们肉眼看不见的，你的心量不大不行呐！哎，所以我往生呢，上辈有份，这你们要学我啊！这是啊，每一天我们做早晚课的时候，诵经拜佛的时候，都要请众。啊，完了之后要回向。啊，你要把心量拓开。啊，不只是这遍法界虚空界。啊，这个就是佛经上常讲的心包太虚两周杀界。啊，这么大的心量了，哎呀，你现在的生活就很快乐。哎，哪个人什么得罪你了？鸡毛蒜皮是不是？你这么大的就说，这算什么呢？啊，太小了，看都看不见呐！啊，怎么会放在心上？啊，那心量小，哎呦，这个小东西就有个大疙瘩，那就很难过啊。心量大了，化掉了，化解掉了，非常重要。啊，比什么都重要，啊，所以这个地方古德讲的大心的这个凡夫，啊，蒙佛加持，啊，他可以这个上辈往生，啊，上辈往生决定得无生人，啊，无生法人，啊，我们知道得无生法人，七地菩萨。啊，这个是在这个《人王经》上讲的。啊，七地下品无生人，八地中品，九地上品。啊，十地菩萨了，那是极灭人，那跟佛一样，啊，清净极灭。啊，十地是下品，等觉是中品，如来果位上是上品。啊，极灭人。
那么无生法忍就是净土经里面讲的阿惟越致菩萨啊，你看48愿愿文里头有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借作阿惟越致菩萨，不可思议呀！啊，所以这个法门呢，比什么都殊胜啊。那么，这是我们一定要知道的啊。所以，极乐世界的品位决定不可以跟一般经论的那种说法了。相提并论不可以啊，它的确是个非常特殊的法门。古德也有说，说西方极乐世界有凡夫小乘往生的人数没有法子计算。这个我们在这个经的后面会看到，啊，还有一类呢，大圣往生，啊，这个我们在华严经上看到，文殊普贤都去往生，啊，这个是华藏世界的等觉菩萨，啊，他们发愿往生西方净土。是给华藏世界41位法身大士给他们看的，你看看文殊普贤都发愿求生净土了，何况其余的？那普度一切众生，就是快速圆满成就佛道，这么个意思啊！啊，所以这是首先。我们要搞清楚的啊，要搞明白的，我们的信心呢才能建立啊，从信心再升起愿心啊，那然后究竟要怎么个修法啊，这个经上告诉我们，舍家弃欲，二作沙门啊，舍家就是出家，弃欲离欲啊，而做沙门呢，这就是为僧啊，这三宝之一僧宝啊。这个里头有讲究啊，有讲究，不是说啊，你出了家到寺庙里找个师傅剃了头啊，你就成功了啊，不是的啊，那你就搞错啊。我们新加坡的纳丹总统啊，我很尊敬他啊，我们也很熟啊。上一次这个印度教的这个卫塞吉啊，我们在一起吃饭啊，我们谈了十几分钟。啊，我第一次跟他见面，他没有做总统。啊，他没做总统，我跟他第一次见面，啊，在一起吃饭的时候，我们坐在一起，他告诉我，他在宗教里面呢，是最尊重佛教。佛教重实质，不重形式。哦，他说这句话。我听了汗毛直竖啊，这不是普通人能说得出来的。最初我听这句话是张家大师告诉我的，啊，那一年我26岁，张家大师告诉我，佛教重实质不重形式。第二个人听着我就听他讲的，所以能说出这个话，这是内行人，不是外行人。佛教重实质，不重形式。这出家是形式，因此那个出跟家，你就要懂得了。啊，佛法里面讲，
家有四种，你出的是哪个家？啊，现在人所出的呢，是田者之家。啊，你家里有房子吗？有财产吗？啊，有土地也有财产吗？你把这个离开了，到寺庙里面去了，啊，这叫出家，出田者之家。啊，舍弃你自己的家庭，啊，你到寺庙去出家了。啊，那这种出家的时候有没有用处呢？没用处，形式，啊，不是实质。啊，实质是什么呢？实质有烦恼家。烦恼是家了，你有没有离开烦恼？三界是家，啊，三界是欲界、色界、无色界，那就是六道轮回啊。你要出六道轮回，才真正出家了。哎，六道轮回是我们这个大家庭的，你能出得去吗？五阴是家，啊，你看看《心经》里面讲的，照见五蕴皆空啊，那出了五蕴家了啊，所以这个三个你出不去啊。这个三个叫生死家了，你能出你田者之家，你出不了生死之家了啊。所以家有四种啊，出也有四种啊。一种是身出了，心没出啊，心里还常常想着啊，这个不行啊。啊，第二种呢，心出身不出，这是在家居士，一样上上品往生。为什么？他真的出家了，他形式没有出家了，他的心真出家了。啊，虽有家了，他家不染，啊，一丝毫都不染着。啊，第三种啊，身心俱出。啊，那就是佛门里面这些祖师大德啊，身心俱出。第四种，身心都不出啊，身心都不出是在家居士没有成就的，你身心都没出吧？不是指一般人，是指在家居士学佛的啊，身心都不出。啊，所以这个里头真正有成就的，心出身不出，在家成就；身心俱出，这出家成就。啊，这个出家这个意思我们要懂啊。啊，所以诸位看到这个哦，要舍家弃欲，那大概是我们在家就是没份的，那你就错了。你就完全错了啊！在家居士可以上品上身，但是心出身不出啊！在家居士一样圆成佛道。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维摩居士就是在家佛啊。同时，两尊佛出现于世间啊，释迦牟尼佛示现的是出家佛，维摩示现的在家佛啊，所以你们看看维摩经上所说的啊，世尊的这些大弟子啊，阿罗汉，像舍利弗、目犍连这些人，见维摩居士要顶礼三拜，右饶三叉。跟见释迦牟尼佛的礼节完全一样，那这在家佛嘛？啊，这些呢都是教导我们后人的，啊，我们后人往往误会了，
因为一出家就比谁都大了。啊，在家大德居士也没有看在眼上，错了，罪过啊。啊，你虽然是出家，穿上这个衣服的时候，你这个德行鲜亮，不如别人呢，差远了。啊，人家将来念佛能往生能成就啊，那出家人的时候往往堕地狱啊。这个谚语常讲啊，地狱门前僧道多啊。啊，为什么原因？你不是真的出家。啊，你是身出心不出。啊，那么你造作这些罪业的时候，通通都是地狱罪业。啊，你要说为什么都是地狱罪业？头一个，破坏佛教形象。你说这个罪多大？啊，我是好人，我没有犯什么罪呀，我也没有破戒，你破坏佛教形象。就这个罪，你觉得多少的地狱？啊，所以你一定要晓得，释迦牟尼佛是个出家的榜样，维摩居士是在家学佛的榜样，啊，这个是绝对的标准。你向他们学习，在家向维摩居士学习，出家向释迦牟尼佛学习，你就肯定不错。啊，他们两个人说是就是我们现在所讲的，学为人师，行为示范。啊，他们起心动念、言语造作，都可以给九法界众生做最好的榜样、最好的模范。啊，这是佛菩萨了。啊，这是我们应当要学的。我们起心动念啊，说一句话、做一桩事情，有没有想想？如果社会上人都学我这个样子，行不行？啊，这好样子行，那我们可以做。如果这个样子不好，那就不能做啊！一定要做好榜样啊！啊，好榜样就是戒定慧眼，决定不能够违背戒定慧眼。啊，所以头一个是讲出家，啊，出家时候记住啊，在家菩萨心出身不出。啊，出家呢，身心俱出，啊，这两种才能成就，啊，另外两种的时候，你说这是身出心不出，啊，身心都不出，啊，身出心不出是讲出家人，啊，身心都不出是讲在家居士，啊，这两种人都会堕落。啊，出家的两种，我们是属于哪一种？在家两种，我们属于哪一种？你得搞清楚。啊，为什么呢？关系我们这一生当中能不能往生，关系很大了。啊，这个不是小事啊。啊，家一定要懂得，我们要出生死家，我们要出六道家，我们要出烦恼家。啊，田者之家，这个寺庙也属于田者之家。啊，寺庙建得大了，这个供养多了，这里面些出家人就受不了了，啊，起了什么？起了贪嗔痴了。这贪嗔痴一起了之后，将来统统堕地狱。他要不出家，他不堕地狱；这一出家，堕地狱。所以这个大庙是什么？大庙那个大门呢？地狱门呢？很可怕啊！啊，所以我就想到啊，常常想到印光大师的教诲啊，印光大师教导我们，在这个时代啊，我们应当怎么做呢？做小庙。注重不要超过20个人啊！你看他老人家讲的，这个小道场，因为人少，开销少，有几个得力的这个护持的居士，你就什么问题都没有了。
啊，这个道，这个小道场不做法会，不做金蝉佛事，啊，也不收剃度的这个弟子，啊，也不要传戒，啊，老老实实念佛。那么现在在这个时代，单念佛不得了。这有同学告诉我，啊，跟我讲，他说法师，你不可以提倡，啊，只，哎，这个念佛不听经，啊，他说你不可以这样说法，啊，为什么呢？许多念佛人这个心里的疑惑不能断，啊，念久了功夫反而不得力，会不会容易退心？我想想也有道理，啊，所以我们现在提倡就是要读经。啊，这个念小念佛堂啊，每一天至少2个小时到4个小时听经，啊，能有8个小时到10个小时念佛，好啊！啊，常年这样下去，3年5载的话，哎，这20个人你都准有成就，啊，不能说个个有成就，至少一半有成就，这个道场就是无量功德了。啊，所以我将来如果有这个缘分啊，回到中国，我就提倡小道场，哎，建小道场，这个小茅棚啊，住众不超过20人。啊，我还发愿啊，如果能有这个缘分啊，我还是要教学生，我只教5个学生。5个正课生呢，5个旁听生，我只带10个人。啊，那另外的时候有几个护法的啊，照顾道场的，是总共不会超过20个人。啊，我们要带头来干，把印祖的教诲呀要落实。啊，不要去住大的这个大的道场，都变成观光旅游地区，哪能修行啊？啊，一天到晚接触的通通都是明文礼扬、五欲六尘，心不清净。啊，所以道场要小啊，哎，小道场啊，真成就啊，啊，这个是印光大师在这个文钞里面多次教诫，啊，我们应当要记住，要把它落实，要做到。啊，断绝一切攀缘。啊，你有攀缘的心，你就不清净了。啊，这弃欲呢，就是最重要的是要把这个攀缘的念头断掉，随缘而不攀缘呐。啊，二作沙门，沙门是梵语，音译的。啊，它的本意不一定是出家人啊，所以在古印度，在家学佛也称沙门，在家修行人都称沙门啊。啊，印度宗教很多，也不是佛教专用的。这个沙门意思叫勤习啊，勤修戒定慧，熄灭贪嗔痴，所以在家出家都可以通用。啊，那么的佛教传到中国之后呢，这个沙门只有出家人用，所以在家人很少用。啊，这个要知道，啊，在家出家通用，但是一般呢，多半是出家人，啊，在家人很少用沙门这个称呼。啊，但是在家人用的时候呢，也是正确的，啊，不能算是过失，啊，所以这是我们要懂得啊，就是要做真正做一个断卧修善，啊，断卧修善，这才能称之为沙门。啊，就古德讲啊，家是烦恼因缘，啊，出家无非是远离烦恼。修清净心呐。
啊，在从前出家了，造卧不容易，为什么呢？他们有这个机会啊，所以古时候你看看寺庙都建立在山上啊，远离村庄啊，跟这个一般世俗人呢，他都有一段距离啊，所以居住的环境啊，叫阿兰若，阿兰若也是印度话啊，就是没有吵杂的声音啊。那么在佛经上讲的标准，因为道场都是在乡村啊，乡村人家呢多半是养牲口啊，他说牛叫的声音听不到啊，这个地方算清净，还会听到有牛叫啊，这就不行，以这个为标准啊。那么现在可麻烦了，现在你看汽车飞机的声音，你到哪里去找一个幽静的地方啊，找不到，很不容易找到了啊，所以这个要晓得，晓得了，出家人居住是很安静的一个地方，很少人去的地方，啊，现在的寺庙呢，欢迎大家观光旅游，啊，所以现在这个寺庙确实不适合修行，啊，不适合修行，啊，那么至于讲经这个说法，说实在话呢，也不需要这么大的讲堂。啊，现在利用这个科技，我们在摄影棚里面讲经啊，那么这个在这个卫星电视传播，你们自己在家里面啊，这个电视机里面就能看见，好啊，清净啊。啊，那我们现在这个电视24小时不中断的播放讲经的录像带啊，那么在新加坡收看呢，可以用电脑。我们这个电脑跟电视啊，现在连线，你就不要又另外装天线，你从电脑里面收我们的卫星电视，啊，24小时随时都能收得到，这个好方便呐！啊，你在家里的情境啊，没有人来找你啊，听经的时候把电话拔掉。绝对没有人打搅你，门关好的时候电话拔掉，所以现在只有自己要有智慧啊，每一天的时候要有一段时间很清净啊，听经念佛啊，我们才能够真的修自己啊，希望自己在这一生当中能有成就啊，能够不至于堕落啊，总而言之，心要清净，心清净了啊，身就会清净啊。为什么呢？身是物质，这个物质啊是随着心理转变的啊。那么这个事情，我们也跟诸位介绍很多啊。这个日本江本胜博士做出了实验啊，他用水做实验啊，水是矿物，证明这个水呀，他会看，会听，懂得人的意思啊，水会看会听懂得人意思。我们人身体90%是水分啊，所以我们的心好，心清净，心善良，我们70%这个水分呢，都会很美，接近都非常美，你身体健康啊。所以身体健康不是从外头来的，是你自己的善心、清净心、善心啊，这个才是真正的因呐！啊，饮食方面呢，越清淡越好啊，油腻的东西不要吃，油炸的东西不要吃啊，不干净的东西不要吃，你就不会生病啊。佛门里头真的懂得这些理论方法啊，确确实实
能过这一生过得很幸福很美满，来生比这个更殊胜啊，无比的殊胜啊，是你意想不到的殊胜。为什么不好好的学呢？所以无论这个出家在家同学啊，在家同学要记住心出身不出，出家同学要注意身心俱出啊，我们的前途一片光明啊。这也在唐朝时候啊，唐朝时候啊，韩国有一位大师元晓啊，大概很多人都知道元晓大师啊，他也是修净土的啊，他有一本书《游心安乐道》啊，这是元晓他著的书。那么他也说到无量寿经讲的这个三倍因行啊，上辈里面呢说了有五句啊，这个诸位要知道，无量寿经有五种的译本，在唐朝时候还不止啊，唐朝时候那个时候应当有六七种译本啊，那么他看到哪个本子我们就不知道了啊，他在他的著作里就举出来啊，他说无量寿经讲上品呢有五种因啊，第一种呢是发菩提心啊，这个第一种是这个邪家利欲而作上品，是刚才我们念的，这是第一句啊，这个是显示发心的方便啊，第二呢，发菩提心，菩提心是正因。第三呢，专念彼佛，啊，专念阿弥陀佛了，啊，就是这个经里面所讲的，一向专念阿弥陀佛。第四个呢，做诸功德，啊，那么这是助行。元晓大师认为念佛是助业啊，但是这种说法古大德认为不太妥当啊。第五种呢，愿生彼国，那么这个是意愿，前面四种呢是行，行愿活活这样才能够得生啊。那么他所说的这个五种因行呢，这个经上也具足起心论里头，以出家为净土正因，这一句话说的也很正确啊！这一句话诸位要记住，这个出家包括在家同学，在家是心出身不出啊，这都是出家。如果这个心还留恋着这个世间，那就非常困难啊！临终阿弥陀佛来接引，你还有家里琐碎事情还没放下了。阿弥陀佛不会等你 啊，所以说是一定要放下啊。这个身在家了，心已经把家放下了啊。对于家了，绝对没有一丝毫留念啊。没有丝毫留念，并不是说你对家庭不负责，那你就错了啊。这个佛门里头有一句话说，做一天和尚撞一天钟啊，在家也是如此啊。你在家一天呢，
你家里面这个工作是这个责任呢，一定要承担起来，啊，那是你的家业，啊，你临走的时候完全放下，临走放得下了，那在平常放得下，就平常要放得下。平常说家里人，个个人都照顾到，心里面的时候要放下，就心里头不能有一丝毫。这个爱欲留念啊，这个不可以有啊，你有这个，你在临走的时候就产生障碍了啊，这个事情很麻烦，所以心要清净啊，清净心生智慧，智慧呀，离家照顾人呢，会照顾得很周到很圆满啊，这个里头决定不会生烦恼啊，这个不可以不懂得。在这一段里面，黄念祖居士啊，在他注解里头啊，引经据典说了很多。啊，这些都值得我们做参考。啊，但是最重要的，我们对经宗要有肯定信心。啊，知道经典上所说的全是真实语，全是为我们这些众生，我们通通有份。啊，释迦牟尼佛出现在这个世间啊，讲经说法49年，如果讲的这一部经是我们这个世间人做不到的，我们想想他会不会讲？啊，他所讲的我们都做不到，岂不是对我们开玩笑？岂不是在吊胃口？释迦牟尼佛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呢？啊，所以我们能通这个道理啊，你就晓得，凡是佛在这个世间讲的，决定对这个世间人有利益，这个世间人可以做到，这个世间人做不到，绝对不行。啊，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啊，我们跟一般人往来，看到那个人做不到的，我们也不会吊他胃口，也不会给他开玩笑啊！啊，何况佛没有戏论啊，这个戏论就是我们经常讲开玩笑，佛不会跟人开玩笑的啊，句句都是真实语啊。所以我们在观经上看到维提西妇人往生啊，维提西没出家，他是在家女众啊，上辈往生。那这个就说明说他是心出身不出。啊，再看往生传里面，你看看圆公大师啊，那个东宁念佛堂，东宁念佛堂有不少居士啊。那参加这个，他123个人的时候，他有在家中啊，啊，刘一明没出家，啊，他当年在念佛堂3次见到阿弥陀佛，啊，阿弥陀佛给他摩顶，阿弥陀佛衣服还盖在他身上。都是上品的相啊，啊，所以这个也没出家啊。那么再看看我们这部经啊，这部经也很有味道啊。你看前面列的这些大德，贤护等16正寺
这十六个人是等觉菩萨，跟观音世智文殊普贤一样，在家菩萨。十六位通通是在家菩萨。啊，等觉菩萨那怎么不是上上品往生？啊，所以这些你只要仔细去观察了，我们在家同修的时候信心就起来了。这个圆空大师往生啊，他老人家一生三次见到西方极乐世界，没有跟任何一个人说啊，这个都是祖师给我们做出的模范啊，我们遇到一点点小事情赶快宣扬，唯恐别人不知道，这是错误。你看这祖师三次看到，在定中看到的啊，就是在念佛的时候止境的时候啊，看到的西方极乐世界啊，从来不说。最后往生那次，这个西方境界又现前，他再说出来啊，这个西方世界境界现前，过去看过三次啊，他说我一定会往生啊。那么看到阿弥陀佛来接引他，阿弥陀佛跟在后面的，哎，都是熟人。啊，有佛陀也是，有慧持法师、慧勇法师、刘一明居士，都是连续先往生的，跟到阿弥陀佛一起来接引他。啊，刘一明还说了，哎呀，他说老法师啊，你发心发得早啊，你怎么来的这么晚了？他们先去了吗？啊，那么这些人都是上上品往生，啊，上辈上品的，在这个地方给诸位说明，就是在家居士就要发心，啊，要知道的很清楚。你再看《华严经》五十三参，啊，善财童子五十三参，五十三参是五十三位善知识，这五十三个人，我们从四相上来看，这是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啊！你看他参访啊，吉祥云比丘、初住菩萨，海云比丘二住菩萨，妙住比丘是三住菩萨啊。实际上呢，啊，前面三个是出家人，后面有两个出家人，出家人只有五个。五十三位善知识只有五个出家人，其余通通在家人。啊，这些都是说明在家学佛是大有可为啊，大有成就啊，啊，绝不输在出家人后面呢。啊，所以一定要勇猛精进啊，儒教修行这个比什么都重要啊，所以真正的做一个在家菩萨啊，能够在日常生活当中，这是我们在讲习里头常常啊提到，把对一切人事物控制的一个念头放下，何必呢？啊，占有的念头放下，支配的念头放下，你只要把这三个念头放下，你的心就清净了。
你就不会再造恶业了。凡夫所以不能成就，最麻烦的就是这三个念头放不下。我们真正用功夫念佛，这个念头才一起，阿弥陀佛，把这个念头打断。念头没有，当然你就不会有行为。然后起心动念呢，想到一切苦难众生。我们怎样帮助苦难众生？离苦得乐的，没有别的，自己先做好榜样。我自己离苦，一切众生就离苦；我自己离不了苦，一切众生就没办法离苦。事出世间的善法，都要从自己内心去做起。这个重要。希望我们呢，认真牢牢地记住。黄念祖居士还提出，这个密宗里面有很多派别，这里面有不少上师，是在家身份，没有出家。黄念祖居士也是密宗的金刚上师，他传法的，他也是在家居士，黄老。走的时候念佛走的，听说他病重的时候，一天念14万声佛号，念佛走的，那么今天我们听到这个五明佛学院里面的这个上师也是念阿弥陀佛走的。这个都是给我们启发我们很大的信心这一句经文舍家弃欲我们特别着重心出家着重这个弃欲呢要着重在起心动念之处真正放下对一切人事物的控制，对一切人事物的占有支配，不要有这个念头，这个念头决定害自己，这个念头是轮回心。从这个念头上产生的行为就是造轮回业，我们天天还用轮回心造轮回业，你怎么能往生？你怎么能处理？我放下，放下自在啊，放下好啊！每一个人在生活中都叫苦啊！我所遇到的人都是在我面前叫苦。我知道他为什么会苦，放不下嘛。放下就没苦了，所以苦是你自己找的，不是苦来找你，是你找苦吃。你错在这个地方啊！你要不找苦，苦不找你的，那为什么去找他呢？所以总要学随缘不攀缘，随缘就不会苦了，就有乐了。攀缘就苦，我心里要想怎样怎样，那就苦了。什么都不想，有欲。欲跟欲不一样。欲是什么呢？你想得到，念念想得到，欲不是的。这个愿不是的，愿愿的愿呢，是念念想缘成熟。所以一个是为自己，一个是为众生，为众生，为佛法，
不为自己。那么为众生缘成熟，众生有福，我们有机缘为他服务，我们很快乐。如果缘不成熟呢，众生没有福，我们没有这个机会替他服务，结果怎么样？我们更快乐，不要做事，不要替他做事。缘成熟时，我们要很劳累呀，要替他工作所以缘不成熟啊，那就更好了。所以自己决定没有得失，这个欲里头有得失，愿里头没有得失，这个是一定要辨别清楚。那么下面呢？这是讲到全经的中心了，这一句经文就是发菩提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那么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这个最重要的我们留到明天再讲。